野蛋仔各段位现状，一亿鹌鹑蛋。这个段位的蛋仔们基本上都是刚来蛋仔圈的小萌新，还有很多年纪小的宝宝蛋，这个时候还对巅峰派对没有什么认知，他们最喜欢的就是在蛋仔岛里贴贴，或者是去玩一些有趣的地图。在这个阶段能让他们眼前一亮的不是段位，而是牛奶方盒。众所周知，这个牛奶方盒需要通关铁蛋五项才能获得，而很多蛋子们很难通关这个地图，所以谁要是有了牛奶盒子，谁就是这个段位里的凤凰蛋。二，鸽子蛋。相比鹌鹑蛋，这个段位的蛋仔们已经对巅峰派对有了一定的认知，不过属于心有余而力不足的那种水平，不仅需要抱团取暖一起上分，也在留意谁究竟取得了牛奶盒子的消息。三，鸡蛋。不敢了。鸡蛋应该代表蛋仔派对玩家们的平均最多水平了。这个段位的蛋仔分为两种阶段，一个是喜欢玩休闲乐园，另一个一直待在巅峰派对但死活上不去分，毕竟要能上去的就不会再鸡蛋了。四，鹅蛋。能到了这个段位的蛋，高低都有一些个人实力，大多数的蛋都喜欢坑人，喜欢学习一些大佬操作，但由于自身实力不够，总是变成被坑的那个。五，鸵鸟蛋。到了这个段位，上分就变得十分困难了，相信很多蛋仔们都感觉自己力不从心，最开始的自信心也一点一点被慢慢磨灭，十分害怕自己掉分，所以在打法上开始变得稳健，也一直期望着能找个大佬直接带飞。六，恐龙蛋。仅次于巅峰凤凰蛋的段位，在蛋仔派对中由于是高能玩家的存在，在这个段位的蛋仔们实力已经非常强了，能到达这一步的蛋仔们背后一定是付出了许多的时间和学习，慢慢也会发现蛋搭子的重要性，因为你是小姐，是小姐凤凰蛋作为蛋仔派对里实力最强的象征，无数蛋仔们向往的存在，但凤凰蛋却又被玩家称为疯子，因为想要到达这个段位，不仅需要自身实力过硬，还需要一定的运气在里面。由于竞技强度太高了，在这个段位里首先要做的就是抛弃感情，不然你很难在这群疯子手里抢到道具。不过话说，今天就是赛季最后一天了，你现在属于什么段位呢？